疯神应该是前3个知道我有在参与。啊！Bounce. 粉队在周游列国我周游列国不行吗？所以我要去走你的路，走我的路，一带一路，我的路有很好。因为你的路是粉红色的，所以我没有，我只单纯想经过一下而已，没什么特别意义。顺便吸一下资源啊！不要再回溯了。我要连到你家去了。母汤。对啊，要连完一圈啦。哦，那我就可以一路吸资源了。要连完一圈啦。我有帮你连一点点，就是我家到 Pro 家。我现在到你家了，因为我是要达成吸资源的目的，我就离开了。我悄悄的走，正如我悄悄的来。我挥袖，不太走。徐志摩看太多。徐志摩没有啦，没有看太多啦，看个大概15秒而已耶。徐志摩没有看太多，好不？我也只会这2句而已啊。我也只会我悄悄的走，正如我悄悄的来。我挥袖，不再走一片云彩。哇！我差点掉虚空里。我已经走了3波了，为什么这绿宝石永远吸？更好笑的是，我已经吸绿宝石吸到快摔死了，我还没吸完。那我去让你摔死啊！我可以帮你哦。终于吸完了16颗。16颗！我可以帮你拿一点吗？轮流一下。我现在回家了，但是我很尴尬的是，看到我。我以为你要说你找不到家。好想听我电响。这是什么声音？要有人听乐。那我试试看，好啊，感谢风神。我看你知道你在哪里吗？你在空中停下来了。哇，nice！ 一个人在住。我开始用手来拆 Pro 的家。你挡住我了，这个谁啊？用手啊，中介时。我要继续看了。先订阅啦！吓死我了！疯神！而且为什么是另外一个音乐啊？我不是调过了吗？确定再重订吗？对，帮我测试一下。预备，退订，重订，按下铃铛。完了，我准备惊吓了吗？有反应吗？好像没有反应。为什么封神就可以？封神之前订阅我超久封神应该是前3个知道我有在参与。啊！为什么我等一下要去调音量？谢谢Dino订阅。不要再拿这个玩我了，拜托！我要调音量，我快不行了。你叫我测的，好，我不是说你，我是说 Dino， 好不好？你没事，乖。你不是要测我就帮你啊。好了啦，我先调180了，你想怎样啊？要再一次吗？不要再弄了，拜托 ，please。你在这。3、5、3、2、1。啊，那个要输啊！没有社会暴力。
lucky strike.